第一个，先在这边，我想表单前面做过，按右键有没有插入一个什么呢？制定表单。那这边就会产生一个表单，表单名称改成 Home 好了，然后Caption 改成叫做快速分类范例，所以做出来就是类似像这样子，表单的部分改成 Home， 所以这个地方会变成 Home， 然后快速分类范例，这上面就会有个 Caption。 再来的话，这边再放一个 Label 的话就标签，标签部分的话基本上就是 A 这个拖拉过来，改成叫做请选取分类项目。另外的话，这个有一个Combo Box， 其实就是这一个下拉式选单拖拉过来，那名称特别注意，改跟我一样好了，不然 到时候怕说你们程式用我的程式会写出来结果不一样，这个名称我叫 CB01 好了。然后呢，在底下放两个按钮，一个按钮叫 BTN01， 这个叫 BTN02、那主要按确定之后，第一个方式是用那个 Excel 方式来做，那 Excel 的话反正就复制贴上。那第二个是用什么资料库来做，不过我们按部就班好了，先用那个 Excel 方式来做做看，OK， 按确定就 OK。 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完成这个画面之后，里面要放清单，所以清单要怎么放进来呢？请你在表单上点两下，点两下之后的话呢，请各位看一下这个地方，就是当我这个地方特别重要，它会跳到 User Form 里面的话，请各位选一个事件。